好，咱们看一下这个故障代码呢，就是检测完以后清除完以后呢，它这个故障代码还会再弹出来。然后呢 ，DDE 的这个微颗粒的过滤器系统有问题。另外一个呢是这个咱们看一下这个 DDE 的排气杯压传感器。这个呢实际上就是那个DDE 的排气杯压传感器呢应该是碳化的里面，然后有一个专门的一个管道呢是通到背气传感器上的，应该是里面已经完全碳化了，所以说它这个压力呢是没有办法传到传感器上的。好，首先咱们现在打开发动机盖，然后呢把这个发动机上面的这个扣管全部给它取下来，然后呢检查这个 DDE 的这个排气杯压传感器。为了方便起见呢，咱们首先要把所有的下面的这个发动机上面的所有的这个盖板啊，包括这个空气离心器的这个盖子要全部拆掉。这个空气的这个传感器呢，也给它取掉，然后把空气离心器的架构直接给它拆下来。Watch out, the floor is lava. 直接给它拆掉就好，底下全是卡子。小心点。OK， 空气这样拆掉。这里特别需要注意的是什么？一定要把这个用报纸或用什么东西把这个发动机的这个进气门给它卡住，防万一在施工过程当中呢，防止其他的一些什么杂物掉到发动机里面。然后呢，把这个发动机上面这个保护垫呢给它取掉，然后整个呢发动机的这个排气管和进气管道呢基本上都已经可以看得到。好，把这个盖子全部打开以后呢，把这个海绵呀，发动机上面的这个海绵给它放一边，不影响这个检查这个管路。这个排气系统，我们看这个发动机的支气管，然后呢，这是它的节气管，咱们一会儿呢把这里面的杯压传感器的管路呢，整个全部检查一遍。好，咱们现在看一下这个排气压力传感器的具体位置，因为这个位置的线呢，传感器比较多一些，这个位置呢不是很好找，而且呢，这个拍摄呢也不是很好拍摄，咱们看一下这个。压力传感器就在这个位置，咱们看到这一个接头，看到这里接头，咱们看一下，这个是排气压力传感器的这个信号线，咱们把这个线呢先给它接上，确认一下这个故障。咱们现在看一下这个压力传感器的这个故障已经出来了，咱们现在呢先把这个故障代码清掉，清除干净以后呢，咱们重新再读取一下。咱们看到了没有？未检测的故障码，因为它这个压力传感器呢工作不正常，在发动机过热的正常工作的情况下，过热的时候呢，它那个传感器呢就不工作了，
所以它是有时候出问题，有时候不出问题，所以说这个故障点不太好找。咱们现在再把这个压力传感器的这个信号线呢给它取掉，咱们再看一下这个故障点。咱们看一下，咱把这个压力传感器的这个线呢给它拔掉。OK， 好，咱们看这线拔下来了。这个具体的这个位置呢，咱们看到这个传感器的在这儿 ，DDE 的一个排气压力传感器。咱们现在再回来看一下这个发动机检测的故障码是什么。OK， 咱们再退出来，再重新读取故障码。咱们看到了吗？这个 DDE 的这个排气的背压传感器呢，故障告检。咱们先退出来，先把这故障码清除掉。咱们看到，先把故障码清除掉。这里显示故障码清除已成功，咱们确认。完了以后呢，再重新读取。看到了吧？这个 DDE 的这个排气故障，这个背压传感器呢，还是有故障，就是因为刚才咱们把这个背压传感器的这个线呢已经拔掉了，所以说咱们现在要做的就是直接把这个 DDE 的背压传感器拆下来，然后给它换成新的就可以了。好，因为那个发动机里面的那个间隙太小了，所以咱们这个排气背压传感器呢没有办法直接在里面拍摄，所以咱们把它拆下来以后看看这个效果。它是这样的，它是在那个发动机里面呢，就是侧面呢是直接两边是带一个斜的槽口推进去，完了这里有个卡扣，在拆的时候呢，把这个卡扣呢往下压一下以后往外一推，这个传感器就拆下来了。完了以后呢，下面有一个气管，有一个软的气管，然后这个气管是直接的从那个尾气的排气管里面通上来的。完了以后呢，压力从这里进来以后，传感器发送信号到那个汽车的电脑系统。所以咱们现在首先是这样的，就是说把这个卡扣按完以后呢，按下去以后呢，把这个往外推一下以后呢，把这个管子直接拧一下就很轻松的可以拔出来。咱们看一下，这是新买的这个废气排压传感器。完了以后呢，这个结构呢，咱们看一下，这个两个结构是基本上是一模一样的。好，咱们一会儿看这个安装完以后具体的效果。好，咱们现在开始安装这个 DDE 的排气背压传感器。首先呢，咱们把这个管子给它接上。这个位置呢，因为太狭小了，所以说操作起来很不方便。咱们把这个新的传感器呢，给它装进去。首先，咱们先把这个管子给它接上。这个角度太小了，操作起来很不方便。还好是皮管，皮管呢角度对好呢就可以装进去。OK。好，装好了。装好了呢，这个位置呢，咱们直接把它卡进去，按那个卡扣，按那个推出来的位置呢，把它直接先给它卡进去就可以了。咱们看好底下这个角度。这个确实很难操作。OK， 确实很难操作，这个角度对好啊。因为这个位置太小，所以咱们把这个灯调个位置，再来。
这个连个下手的地方都没有啊，所以说操作起来很不方便。OK， 听到一声咔嗒声了，咱们看一下这个，就算是卡好了。好，把这个传感器装好以后呢，咱们直接把这个传感器的这个数据线给它直接接上。OK， 也同样也是听到咔嗒一声了。这个就算是装好了 ，OK， 这个算是装完了。看一下，这个电脑检测出来的这个发动机有2个故障，这个故障是什么呢？咱们看一下。它显示的就是 DDE 排气变压传感器，然后 DDE 变压传感器呢。没有那个什么，没有信号，所以咱们现在是这样的，因为咱们刚刚已经换了新的这个 DDE 排气变压传感器，所以咱们直接呢把它故障码清除掉，选择是故障码清除成功，然后重新再读取，咱们看到吗？这个故障码已经没有了，就表示这个 DDE 的排气变压传感器已经正常工作了，这个新的已经没有问题。好，咱们现在把这个发动机的控制器、氢气的这个架子给装好。在装之前呢，首先要把这个发动机这个进气孔这个管道里边的这个填充物给它取掉，这个放进去。完了以后呢，把它按原位装回去。把这个空气过滤器的这个架子装好以后呢，咱们现在把这个发动机的进气管给它接上。OK， 听到咔嗒一声呢，就卡进去了。咱们现在把这个固定的这个卡子呢，给它卡紧。因为正常工作的时候，它是有一些压力在里面。如果卡不紧的话，有可能会这个管子呢会脱开。如果掉了以后呢，可能会有一些大气会吸进发动机里面，这样的话可能会产生更大的问题。OK， 这个管子接完了。好，现在咱们来装这个发动机空气过滤器的这个进气管。咱们看一下是。这个管子呢是按原来的位置呢把它卡好，推进去。因为基本都是塑料卡件，所以说它这个基本位置对好以后呢，直接往里推就可以了，听到咔嗒声就可以了。完了呢，因为这一头也是它是带卡扣的，把它位置对好以后呢，听到咔嗒声，这个就算是装完了。完了以后呢，把这个发动机的这个扣盖呢，给它装回去。好，这个发动机的这个 DDE 的这个排气变压传感器这个更换修复工作已经完成了。OK， 这个更换工作已经完成了。OK， 结束。